今天辽宁抚顺的姐姐反馈来说，这个260型号的饲料颗粒机我已经收到货了，使用之后感觉非常不错，下料快，产量高，跟你讲的一模一样，并且我在家里一个人就可以轻松的操作，打出来的饲料颗粒喂不完的时候还可以装包储存，遇上下雨天的情况不能去山上放养，也可以拿来直接去喂，自己加工出来的饲料颗粒喂着真放心，足工又足料。